我今日我都甲你报出来，都无可能够你滚。连伊后生家己都无得原谅伊啊！你搁甲伊撮撮转来哦。阿哥，你这个客查某囝，你若真正要甲留伫恁厝，这下场你看不假，你就会知影。你若是想要抬，那日你就先甲我抬死。人拢是自私的，我嘛要替我家己找出路。张雪琴。朋友在啦，你想要抬我？今日煞要是伫我手头，要休息啊。啊！不过你们俩准讲你香港遐红点，是咧甲你讲生情。只要当互你卖搁伫这个世间作怪，你就等咧好好甲阮外公外妈谢罪啊！爸，事实上就是江老夫人是本菜客客户。客户？怎么讲？我今日我都甲你报出来，都无可能够你滚。连伊后生家己都无得原谅伊啊！你搁甲伊撮撮转来哦。啊！不过你这个客查某囝，你若真正要甲留伫恁厝。这下场你看不假，你就会知影。你这不正经！我今日要替蔡妈妈，好我来打死你！爸，姑姑妈妈讲了无唔对哦。我相信迪天安这小姑姑一定满意吧，可以当幸福快乐。你认为我甲超越真速牌，你也想甲上作对，还对超越讲公平？你相信我，我以后绝对是一个会当让你脱苦一世人的人。你两个是安怎对待你的？你即马讲你要跟伊合作，你若是想要抬，那日你就先甲我抬死。你敢不知影你安尼做，等于是反驳阿公。你搁叫什么阿公？伊这么绝情，你何必来带来这个情分？人拢是自私的，我嘛要替我家己找出路。张雪琴。